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AI 观察员频道，我是小瑞，祝您今天拥有好心情。最近小瑞一直在思考用怎样的形式来做内容，才会让我的观众在收看影片时感觉更舒适。原因呢，是小瑞对这个呆板的卡通人形象有点厌烦了。人们对自己往往是很宽容的，我都有这样的感受，可想而知我的观众们呢。那小瑞也确实找到了一个挺可爱的替代品 ，Adobe 家的免费在线动画工具 Animate from Audio， 从音频制作动画。这是一款完全免费的产品，使用方法也很简单。选择一个你喜欢的角色、背景，设置画布大小，在线录音或者上传一段音频，就可以生成一段动画了。我们来操作看看。这里有很多可爱的角色，你可以通过分类找到你喜欢的一个。角色的大小可以调整。再来选择一个背景。大小里面默认有很多尺寸，小瑞选择 YouTube 的16:9。点击录音，点选语音增强功能，会帮助你提升录音效果。录好声音后，点击预览，直接就生成动画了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AI 观察员频道，我是小瑞，祝您今天拥有好心情。你还可以截取想要的部分下载。如果生成的角色效果不好，我们可以点击返回到编辑，重新选择角色、背景以及大小，音频不会消失，除非你点击替换音频。你也可以选择纯色背景，之后再为它换上你自己的背景。剪映里通过色度抠图，可以轻松替换背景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AI 观察员频道，我是小瑞，祝您今天拥有好心情。想要做内容又不想露脸的小伙伴们又有一个选择啦！这个小动画人物不只可以替你出镜，用它们来做对话式的卡通片也是非常适用的。我们可以让 ChatGPT 写个有趣的脚本，找 TTS 服务配好音，文字转语音。小瑞之前有过介绍，如果觉得微软语音声音同质化太严重，也可以找些小众的软件，这类服务还是有不少的，自己配音也蛮好玩。现在有好多变声器都可以试一试。线上动画制作无法自定义卡通角色，所以如果想要建立自己的品牌形象，你还可以下载 Character Animator 到本地使用，付费版本可以较为轻松的创建角色。不过免费版本功能有限，对比线上多了面部捕捉驱动角色表情，以及在编辑面板使用触发器来添加动作和情绪，但却无法通过音频自动生成动画。当然本地使用生成速度要快很多啦。小瑞今天要介绍的第二款工具是 Cradle。Cradle 是一个多语言 AI 视频创作的项目，用户可以使用平台上的数字人做口播视频，类似于 DID 和黑站上的部分功能。它的优势是全中文界面以及完全免费。不过这里的角色风格小瑞不太喜欢。那今天小瑞主要介绍的并不是视频创作，而是这里的文本转语音功能。之前小瑞介绍过注册 Azure 账户来使用微软语音服务，对部分小伙伴来说有些麻烦，那你现在可以在这家网站上直接使用了。音色、语气风格、语速、语调全部可以调整。我看到很多调用微软语音服务的网站都要收费，或者有各种限制， Cradle 真的是很良心啦。同时 Cradle 还有其他的 AI 工具可用，比如说 AI 生成营销文案功能。我重点要推荐的还有这个 AI 智能抠图。虽然现在好多网站都有这样的功能，但很多都会压缩图片质量，比如 ClipDrop， 你需要成为会员才可以原文件抠图并下载。小瑞今天要介绍的第三款工具是 Beatbot。Beatbot 是由 Splash 推出的一款人工智能歌曲生成器，它可以根据文本提示生成原创短歌曲。在技术上，它采用 Splash 自主研发的人工智能生成伴奏及人声，并使用 GPT-3 生成歌词。我们来听听看。Working hard, barely getting by. No justice, no mercy, no alibi. They take all they can, still want. The rich get richer and the poor get poor. Beatbot 生成的歌曲很短，只有15秒钟，大概就4句歌词的样子。还有，唱英文歌还行，中文歌嘛，还是老外的发音。我们让它生成一首中文歌试试。Things and shoes, they want
时更改歌词。星星闪烁里万年晴空，无意间似着一小动，心中有一份美来的和美，无数分的永远开心回来。这家网站不用注册就可以生成歌曲，并且下载，支持下载音频、视频或是仅下载音乐。与小瑞推荐过的 VoiceMod 相比，它可以唱中文，并且它的歌词断句是对的，就实在是太短了嘛。最后给大家推荐的这款 AI 工具也是一个音乐生成工具 Beethoven。Beethoven AI 和其他 AI 音乐创建有点不同的是，你可以根据视频的情绪来创建音乐，并在线上根据你的视频内容对它进行编辑。听起来好像很厉害的样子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注册登录后，在这里创建一个项目，命名，设定时长，可以根据视频长度来设定。Tempo 节奏的快慢，根据需要选择。在8种音乐风格中选择一个。接下来再选择一种音乐情绪。开始生成音乐了。我们看到轨道里已经有一首音乐，右边它还在创建，这些是备选方案。试听。就还好吧。你可以把视频上传到这里，根据视频内容来编辑。打开声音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。这里是声音的调节，你可以给它加一些节点，调整不同声音大小。音乐部分可以剪辑。这里你可以重新选择音乐的类型等等。注意每次改动后都需要点击 Compose Track 重新生成才能试听。都完成后就可以点击 Download Track 下载了。我们看看它的付费计划。免费用户每个月可以下载15分钟时长的音乐，需要注明版权归 Beethoven AI 所有。总体上来说，跟我想的不太一样，我以为是 AI 可以根据视频内容来生成音乐，并且支持编曲的，有点理想化了。大家说这个工具有用吗？小瑞是听到有人说它功能强大，推荐试试，看你的需求吧。好啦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如果您认为我的视频有趣或对您有所帮助，希望您能为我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感恩。在